番茄是人们最喜爱种植的蔬菜之一。如果让我只选择一种蔬菜来种的话，我只会选择番茄。关于如何种好番茄，我想菜友们都会有许多宝贵的经验。而今天我只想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在番茄的种植中几个最容易被人们忽视的养护方法。第一个最容易被忽视的问题就是，我们年复一年在同一块土地上种植番茄，而忽略了轮种和更新土壤。如果有条件，一定要轮换土地种植番茄，这样就可以有效地防止番茄骷髅病等常见病的发生，从而避免番茄减产减收。因为常年在同一块土地上种植番茄，就会造成土壤结构上的变化，微量元素缺失，菌群失调，番茄就很容易出现各种病症。如果土壤不加以更新置换，3-4年后就有可能会出问题。如果家中条件有限，无法轮种，就一定要每年深翻土壤，彻底清理番茄遗留下来的大量根须，添加和置换新鲜的营养土。第二个问题就是移栽过早，未经炼苗。番茄是喜热的植物，幼苗如果移栽太早，会给番茄带来一些潜在的危害，包括冻伤、霉菌以及落花等问题，甚至还会导致番茄生长停滞。这就是为何你会发现早早移栽户外的番茄，反倒没有后来移栽的番茄长得快并且健壮。另外，即使幼苗足够大，却未经炼苗的过程，一旦移栽户外也很脆弱。像这颗番茄就是无法一下子适应外界强烈的阳光，而导致枯萎。这里和大家分享一个经验，最佳移栽番茄的时间，不要只看白天的温度，更重要的是要查看夜间的气温。一旦夜间的温度持续保持在摄氏10度以上，我们就可以安全的移栽番茄了。第三个容易被忽视的问题就是栽种番茄过浅。因为番茄的根系发达，栽种过浅会导致根系外露，阻碍植物充分的吸收营养。所有根系发达的植物都不适合种得太浅。番茄我们可以把土埋到贴近第一片针叶的位置，前提是种植的土地渗水性能良好，土壤的粘性也不要过大。适当深种番茄可以促使植物产生更多的不定根，让番茄的茎秆具备弹性，更加强壮。第四，就是没有事先了解自己种植的番茄是限定性生长还是非限定性，从而没有事先做好相应高度的支撑，以致以后非常被动。番茄移栽后就应该马上做好支撑，避免大风大雨导致番茄折断受损。如果以后再放置，就很容易伤害到植物的根部。这里我也有一个小经验和大家分享，那就是对于那些无限生长的樱桃番茄，我们可以选择把它们种在靠围栏的旁边，这样就会省去以后很大的功夫为它们搭架。因为有通风的围栏做主要的依靠，只需几根竹竿简单的支撑，就可以让它们自由地伸展，而不会轻易倒伏。
第5个容易被忽视的问题就是番茄打叶。每个人养护番茄的方法都不同，我对番茄打叶是非常慎重的，基本上是循序渐进的方式，不能过快或者是过狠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会在专门的一期视频中分享一下我的打叶经验，以供大家参考。最后一个容易犯的错误，也是对我启发最大的，就是番茄浇水。浇水过浅或者是过于频繁，对番茄生长都是不利的。番茄容易生病不说，味道也会变差。番茄耐旱，所以不需要天天浇水，每隔2-3天浇一次透水即可。做过后，我们可以加大一些，然后结合你当地的气温和降雨，一般1周2次的深度浇水最为合适。所谓深度浇水，就是用漫灌的方式，浇一遍水以后停滞一会儿，再浇一遍。番茄浇水一般选择在清晨或者是黄昏时分。晚上灌溉，如果再结合上一些肥水，植物吸收的会更好。不过要注意，浇水尽量浇在根部，以免枝叶过于潮湿。记得以前有网友留言，天天番茄浇水怎么了？不也长得很好？我只是想说，如果你控制好浇水量，你的番茄会长得更大，味道会更好。